刚刚我是周一早上凌晨坐3点50几的火车，然后去北京上班。北京是8点半，然后再转乘地铁去公司。我们上班是9点半，9点半之前基本都能到。然后周一到周五是在北京工作上班，然后期间是住车里面。周五的话是6点半下班，下班以后再去北京西站或者是丰台站坐车再回到太原，一般是凌晨到的太原。然后周六日周末基本都是在太原过的。